欢迎各位老师回到你们的音乐根据地啊，看看你们新的音乐根据我有个地，大猩猩，请进，请进。太可爱了，这个。我让天地焕然一下灿烂，我让年华茫然一下慌乱，我让空气醉人一下酥软，整个地球悠然围着我转，我让小鸟欣然围着赞叹。让花朵也让为之摇颤。后期其实你们可以在这上面加你们自己根据地的那个 logo 啊，或者是所有的东西。哦，这个门也给你们换了，从外边看的话是看不到里边的，双层的，对，有一定隔音，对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舞台。坐在这儿之后，从看到下边小伙伴，就是完全这样可以聊天的，然后在这边可以一边喝喝茶呀，聊聊天呀，就还挺舒服的。沙发专门为你们选了一个这种很有工业风的，很喜欢。对，这沙发好好看，这个太好了吧，这个哇！我觉得你今天晚上跟这儿拼一下就可以住。你觉得这个位置够了吧？就你们所有小伙伴过来玩之后，都可以。这边可以坐三个，那边是两个，然后再把所有的椅子拿过来，应该可以坐到将近十个人。哎，我们要不要去看看里边给你们改变的一些？因为好好奇。哎，我发现这个把手好有意思啊！对，就是所有的把手都是这种的。啊，对对对对对，像那个老时候那种阀门。对对。然后你看，这就给你们做了一个简单的一个厨房，我们后期可以简单的操作一些自己的食物呀。可以可以，又可以做东西吃。对，然后你们看到这个屋子。集中性的放在这边，我们就不要到处放，利用率也比较高，而且比较干净。之前就摆得特别乱，对，哪里都有，对，现在就规整。我在做这个的时候，我一想，包括选的所有的这种饰品，其实都是那种很自然、很原生态的，我不希望就是那种很人为的，就像你们做音乐的态度一样，就是很自然的这种。因为以前这些视觉上面跟音乐上面我们之间是脱节的嘛，通过这次好看团的打理，我们可能就会觉得需要弥补的这一部分，我们会更加的会重视起来。一、二、三。